位居世外桃园，进城10分钟，就像台中的阳明山，2280万起买双并大露台庄园别墅，百悦海德堡庄园带你来看，130公顷森林绿海，仅5万坪可开发建地，超低密度。社区出入口就是登山步道口，随时走走放松心情。本案位居朝阳科大生活圈，开车约15分钟上国三，12分钟到大里商圈，25分钟到台中高铁站。未来机捷橘线的终点还预计设在雾峰省议会附近，周边广纳知名景点，林家花园、前省议会。雾峰树人商圈被誉为台中3大美食商圈之一，医疗部分还有亚大附一、雾峰澄清医院、百誉海德堡庄园，稀有仅67户，双主卧设计，一家大小同住之余，同时保有个人隐私。本案目前全新完工，可随时交屋，有兴趣赶快截图预约赏屋喽。